这个是什么？这个的吗？念来看看。Silent Fan。哦，这是用来干嘛呢？就是很热的时候可以吹，像现在有点热，夏天的时候就可以放在旁边吹。3个，4个。那么多，这样是1个吗？这是4个吗？对。为什么一次要买4个啊？这不必要。是什么？那个？你好多一点。3 pin 的呢？全是3 pin。哦。就这样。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